现在有多一倍出来吧，客人，对，所以我们现在有点供不应求这样子。他所以手都还是不停的一直进去包，对，因为我们是手工的，所以我们没办法，就可能就卖多少算多少这样子。对，可能因为我们都比较注重于现场的客人，所以我们饭店比较疏忽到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赶给饭店。这个公证包子，就是他明明就打开，然后却说不能内用，不能外带包。周家，我看他门口也写说本日公休。